炎炎夏日，除了西瓜啤酒沁人心甜，精致的妆容也会让小仙女们感到神清气爽。29日，刚刚参加完全球风格论坛的姚晨现身首都机场，脸上的一款晒伤妆就十分夺人眼球。这神仙般的妆容配上大姚的招牌微笑，似乎周围燥热的空气都更加清甜了一点呢。姚晨此次抵京身穿白色 T 恤和修身长裤，头戴俏皮渔夫帽，整套搭配十分减龄。抵达机场后便与随行的男性友人告别，一路左右张望，笑意满满，露出的大白牙十分有喜感。路上姚晨心情大好，还用手机反拍摄影师，低头浅笑，难掩搞怪本色。走出机场后，大姚在工作人员的催促下一路疾驰到停车场，上车前还贴心为粉丝写了几张签名照，再三确认了粉丝想要的内容后才认真写下祝福语，期间还被工作人员嘲笑没文化，被工作人员怼成这样，老板的地位怕是不保喽。不过大姚的好人缘是圈内人尽皆知的，和工作伙伴的友好相处也让大姚的事业一路长红。有大姚参与主演的都挺好，近日成功入围了上海电视节白玉兰奖8项提名，成为最大赢家。女神也成功入围了最佳女主角，预祝女神取得好成绩啦。